给你们看看什么是绝味拌饭。这道菜是我在长沙一个小苍蝇馆子里吃的，老板凭这一道菜养活了一家13口。这道菜巨简单，先把辣椒炒软备用，然后把肥肉炒出猪油，将腌好的瘦肉和蒜末姜片、小米辣大火爆炒出香味，淋点料酒和豆瓣酱，继续大火爆炒出红油，辣椒倒进去，然后简单调个味。这个配方花了1800，老板才卖给我。大火炒出锅气才香呢，倒入刚煮好的米饭。米饭煮的稍微硬一点好吃，肉汤包裹着米饭，粒粒分明，油而不腻。我一个人能吃完，想吃的叫你对象做。